Hola， 大家好，欢迎大家继续走进我们西班牙语 B1 的课堂。Bienvenidos a la clase de B1。你把我灌醉，你让我流泪。哎，怎一个惨字了得啊！哎，也不晓得从啥时候起，这个烟和酒啊，就成了悲伤的代名词了。无论是谁，如果有点不高兴，有点小忧郁神马的，好像都是要喝两杯的节奏。且不说喝酒是多么的伤身，就算是事情发生的时候，借酒浇愁这件事儿，往往都是不能解决问题的嘛。并且啊，借酒浇愁都会直接导致这后半句，那就是愁更愁啊，有木有？你们不信？不信的话，那你听听看啦。Me emborraché para olvidarte, pero ahora te veo doble. 我喝酒是为了忘记你，但是现在我却看见两个你。今天的每课一句是不是特别的写实呀，同学们？虽然听着吧是有点悲伤，可这是事实呀。以后无论是遇到了感情上的、工作上的、学习上的、生活上的，无论是各式各样的困难和伤心，都一定要放弃借酒浇愁的方法哟。因为啊，你喝了酒就会不舒服呀。你们想哈，这个本来吧自己已经很惨了，然后呢你喝了酒不舒服了之后就更惨了，有没有？所以赶紧再来读一次，一定要把这一句话记牢了哟。Me emborraché para olvidarte, pero ahora te veo doble. 我喝酒是为了忘记你，但是现在我却看见两个你。哎，好了好了好了，咱们赶紧收拾收拾心情，我们要迎接新的 Ambido 了呢，怎么可以那么低沉呢？来来来，开始上课了哟。好，那都精神了吧，这个心情也都愉悦了吧。那接着我就要严肃的问了，上节课最后让大家去预习一下这个文章，你们有没有看呀？在这个 La Página 135什么忘啦？怎么可以忘了呢？你们以为我讲你们就可以不看了吗？好吧，那就听我来讲一下吧。那在这个 Lección 7 Ambido 1这最后呢，我们还留下了一小篇文章。那当然啦，这一篇文章当中呢是包含了有一些知识点的，不过呢我们倒并不用着急，因为啊这是我们 Ambido 2会重点讲解的。在这里呢我们只是先提前预演一下哈，这个心中有一个概念，我们之后学习的时候就会轻松很多了呢。那还等什么呢？赶紧跟南大一起去研究一下这一篇发表观点的议论文究竟是如何来表述的吧。准备好了吗？Vamos a leer juntos, chicos. Escribo para expresar mi acuerdo con el editorial publicado en el número 1209. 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第一句句子哟。小伙伴们有没有听到我的连读嘞？你们也要尝试一下哟。在这一句句子当中啊，连读的地方有两个，一个叫 con el, 找到了吗？ con el, 以及后面的 con el, 然后呢 l'editorial, con el editorial, 这里啊三个单词都可以连读，以及最后面的 en el,en el número, 找到了吗？以及1209,这个数字要读得很顺畅才可以哦。1209, 行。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句话的意思吧。首先 escribo para, 加上动词原形，很熟悉了。para 连接动词原形，前后注意一致，完全没有问题。解释为我写信，那后面呢肯定也是我要表达了，对不对？ expresar, 那 expresar qué? expresar mi acuerdo con, 大家见到这个单词了吗？ acuerdo, 那在上节课一开始啊，我们去了解一篇议论文当中应该有包含哪一些信息，那一个指导文的时候我们有见到这个单词 acuerdo, 直白的中文意思呢解释为我的什么，我的肯定，我的同意，对不对？那么 acuerdo con 解释为对什么什么同意啊，那这个单词大家就可以留意一下了。比如说我的 acuerdo con Anita 就是指我同意 Anita, 这一点都能理解吗？那现在书上的这个人他又是同意什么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他说到了 con el editorial, si editorial 这个单词大家可以认识一下，它呢其实意思还是比较丰富的。如果平时呢它可以做一个普通的名词，中文意思呢解释为出版社，但是呢在此时此刻我们不能说什么出版了的出版社，这是不是不通呀？所以呢在这个时候的 editorial 直白的中文意思呢就是一篇社论， OK, 社论。那是怎么样的社论啊？刚刚我已经讲了 publicado 的过去分词做形容词，解释为出版了的社论。 See? 那 en el número 1209, 那大家可以看到是在什么什么出版的，在12209
209号，那么其实大家想一下，肯定就是12097这个刊物上面出版的这样一篇社论，它是表示什么？表示赞同，对不对？为什么赞同呢？我们就接着往下念咯，加油。一般呢，议论文是相对来说比较晦涩的，所以啊，议论文也是相对来说级别较高的时候所需要研究的文章哦，所以小伙伴们，你们应该就要找到那么一丢丢的成就感了哟。我们接着往下看 Borghe， 究竟因为什么呢？那这个书上的作者呢就说到了 Borghe me parece estupendo que empiecen a aparecer artículos de moda que no sean solo para mujeres delgadas。这个句子略微有点长哦，不用着急，我们一起来研究一下。首先 me parece estupendo 这个句式其实我们很熟，有没有？ me parece que 嘛，就是用来表达观点和意见的。但是安娜说这个句子熟，但是重点它又不那么熟。安娜，你又卖什么关子？快说快说。那这里呢，我觉得大家是很熟，但是在这里呢加了一个词叫做 estupendo， 直白的中文意思呢解释为绝好的，对不对？极佳的，就是特别棒的。此时此刻呢在这里加入了一个我觉得的评价，那么接着重点就在于大家留意一下，叫做 me parece estupendo que， 然后呢 empiecen， 见到了没有？ empiecen viene de empezar， 它来自于一个以 ar 结尾的动词开始，那此时此刻大家见到了没有，出现的可是它的虚拟式变位哟。那这就是安大讲的，在我们的 ambito dos 第二单元当中呢，会对这一个知识点有一个非常深入的、非常正式的去一个分析。那我们现在呢，就先提前理解一下哈。安大先解说一下，你看看你是否能够听得懂。以前呢，我们在用 me parece 的时候啊，其实没有什么特殊的情况，我们都是直接叙述一件事儿，比如说 me parece que 后面你就直接讲事情就可以了。但是呢，从现在开始啊，我们的这个 me parece 又多了一个评价，就是我知道这事儿，然后并且我要对这个事儿下一个定义，这个事儿是好是不好，是有趣还是怎么样。那只要多了这一个评价的话，那后面的句子当中的动词就要使用虚拟式了哟。这么一说是否能够简单的了解一下呢？好，那我们就接着一起来理解一下咯。就是我觉得极好的，我觉得绝佳的，那什么事情好呀？他说 empiecen， 这是一个第三人称的复数，大家找一下它的主语吧。没错了，就是后面的 artículos de moda， 大家找到了吗？ artículos de moda 直白的中文意思是文章，对不对？ artículos 文章，那 moda 呢就是时尚了，就是时尚类的文章哦，已经出现了，开始出现了。然后是怎么样的时尚类文章呀？ que no sean solo para mujeres delgadas， 不是仅仅只为了苗条的女性的时尚文章啊。这个安大也要这个 estoy de acuerdo 了，对不对？我也要非常的赞同这件事儿啊。好了，那他就说了，这是我自己的这个观点，我觉得很棒，因为你们现在呢已经出现了不仅仅是为那些苗条女子而做的那些时尚文章了。那我们就接着往下念咯。然后他说到了 dado que no todas somos así， dado que no todas somos así， 那这个 dado que 大家可以认识一下，相对来说呢较为的专业一些，并且呢使用也是固定的，其实直白的中文意思就是因为，用来承上启下，表示一个缘由。当然有同学告诉我说 Borghe 当然是完全可以替换的，只不过呢有很多时候啊，我们为了这个文章写得更漂亮，前面出现过了，这边呢就换一个词，其实呢也是为了显示一下自己的能力哈。这个我们自己写文章的时候当然没差了，大家可以知道一下就好了。因为怎么样呀？ No todas somos así， 此时此刻呢用了一个阴性的复数，指的就是并不是我们所有的女性都是这样的，因为毕竟不是所有的女性都是 delgadas 的。行，好，到这里为止 chicos entiendo todo， 行，应该所有的都理解了吧，我们赶紧接着往下咯。 lo que no me parece tan bien， lo que no me parece tan bien， 来大家理解一下这一句话， no me parece tan bien， 这很好理解，没有那么的好。 lo que 的东西连起来就是我觉得没那么好的东西， es que una vez que se deciden a publicar algo así lo titulen， 我们一起来理解一下这一句话吧。首先他说我觉得不是很好的东西是，到这里为止都没有问题。然后呢他觉得不是很好的东西并不是一个名词就能说完的，所以呢他就加上了一个 que 来引导一件事儿，对吧？是怎么样的一件事儿呢？ una vez que 就说了有那么一次，然后说这件事儿 se deciden， 动词原形叫做 decidirse， 加 a 加动词原形解释为决定做某事， see， 决定做某事。
那是决定做了什么呢？他说了决定 publicar algo así lo titulen， 什么意思啊？就是说决定要出版，对不对？要出版某样的东西。那这个东西怎么样呀？ lo titulen， 你们是这样来命题的啊。这个题目的标题是这样子的，叫做 Moda para mujeres grandes。Moda para mujeres grandes， 什么意思啊？时尚，对谁的时尚呀？大的女人啊。Grandes 也是为大号的，那么在这里这个大女人其实指的就是什么？胖女人，对不对？大号的女人。所以呢她觉得这个事情呢，她觉得有不是那么的好。 ¿Sí? Porque no se corresponden con la realidad。 为什么呀？因为这个事情 corresponderse con 解释为与什么什么相符啊。她说了，但是这个事情呢与 realidad 与事实是所相不符的，对不对？他说这个是与事实不符的。继续 Solo hay que echar un vistazo a la calle para darse cuenta de que la gente normal no tiene las medidas que aparecen normalmente en las revistas。那这个说的又是啥嘞？我们一起来理解一下哈。那首先呢，他前面的意见都是说，之前呢可能这个杂志出很多都是只给那种苗条的人穿的，对吧？所以呢他觉得现在哎有新的了，很适合胖的人穿，可能不错。但是呢这里面有一个标题是直接就写给胖女人的时尚，所以呢他觉得这个与事实不符。为什么呀？他说仅仅只需要 I get 啊，加动词原形的没有问题，仅仅只需要，只应该要怎么样呀？ Echar un vistazo chicos， 把这个记下来吧。Echar un vistazo 解释为看一眼啊，就稍微瞄一眼看一眼就可以了。在哪看呀？ A la calle， 在马路上看一眼就能够 para darse cuenta。Para 又连接了动词原形，前面看一眼也是这个人看，最后呢得到这个 darse cuenta de， 这是一个固定的动词短语，中文意思解释为意识到、注意到啊。那在这里呢我就不再啰嗦了，大家应该很熟了，就是说你只要去马路上稍微看一眼，你就能够意识到。意识到啥事儿呀？ La gente normal， 普通人， no tiene las medidas， 怎么样都不会有那个尺寸，不会有那个身材，对不对？在这个时候说人是尺寸啊，这个有点不太合适，我们就会翻译为身材。就普通的女人，普通的人都不会有这样的身材，怎么样的身材呢？ Aparece normalmente en las revistas， 不会有那些一般来说出现在杂志当中的，通常都在杂志当中出现的女人的身材，能理解了吗？也就是说哎，杂志当中很多展示的各种衣服各种好看，对不对？因为里面的那一些 chicas son muy delgadas， 非常的苗条，但是呢在马路上面并不是大多数人都是这样的呀，所以呢她就是有了这样子的观点，你都明白了没有呢？好了，那说到这里呢，有关于这样一篇观点和意见的文章啊，就大功告成了。那最后呢，俺大要带着大家一起来总结一下。你们要记得，我们在文章当中呢，见到了一个 me parece 加上评价加 que 的表达。此时此刻呢，句子当中要使用虚拟式，这一点千万不要忘记了。除了这个 me parece 加评价加 que 要用虚拟式之外，在我们表达观点和意见的时候，还有另外两个形式也要哟。一个叫做 estar a favor， 一个叫做 estar en contra。 那么这两个句式在使用的时候呢，我们都可以继续加 de 然后加 que 去引导一个句子，比如说我对这件事情是赞同，或者我对这件事情是反对，都可以去引导句子。但是重点在于也要变成虚拟式哟。比如说我造一个句子，我说我支持 Anita 学习英语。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先说 Anita 学习英语，本来应该叫 Anita estudia inglés， 那现在是我支持，叫做 estoy a favor de， 然后加上 que 连接句子，用虚拟式，那就变成了，跟我一起说哟， estoy a favor de que Anita estudie inglés， 听到了吗？ estudie 记得要变成虚拟式哦。那 estar en contra de 也是同理可证的，我就不再啰嗦了。好了，那最后的时间呢，跟着安大一起来回顾一下我们这一课的主要内容吧。其实呢我们这一课啊，这个第一单元当中其实包含了各式各样很多的内容，那在这里呢小爱我就挑了几个比较重要的点带着大家一起来回顾一下。那在这里呢我们主要要了解一下有关于虚拟式的各种使用情况。在我们的 Lección 7 de Ambido Uno 当中啊，我们算是积累了挺多了，对不对？我们先来说一下最常见的第一种，我们说的是表达个人情感的时候会有 poner 连接形容词 dar
estar 连接名词，你想起来了吗？然后加上 que 加上句子，句子中要使用虚拟式。除此之外，还有那些动词本身，就是那些使动词，它们动词的本身就含有含义的，比如 molestar 啦 ，preocupar 啦，等等等等，千万不要忘记了。此外呢，我们还学习了一些是人做主语的词，比如 preferir 偏爱做某事 ，odiar 憎恶做某事。这些词呢，本来前后主语一致，都可以直接连接动词原形。从现在开始，我们还知道可以加 que 连接一句句子，句子当中的动词记得变成虚拟式哟。那再来，接着往后呢，我们除去情感的表达，我们又学习了一个muy bien， 说得很好，我们又学习了一个叫做 aunque 的使用，中文意思呢解释为虽然。我们知道 aunque 除了可以直接连接我们最为熟悉的以前的那一个普普通通的陈述式之外，我们的 aunque 啊也可以去连接一个虚拟式。那当然，什么时候连接虚拟式，什么时候连接陈述式，完全取决于你自己说话想要表达的点就可以了。如果你是事实，那直接陈述就好了，如果你不确定，那就虚拟一下啦。接着呢，就是我们前不久刚刚完成的有关于 para 这一个目的从句的使用，可以前后主语一致连接动词原形，也可以前后主语不一致加上 que 加上虚拟式就可以了。说到这里，有关于我们第一大单元当中虚拟式的用法就告一个段落了哟。有关于刚刚我们最后所研究的那一篇表示观点和意见当中虚拟式的使用，大家不用着急，让我们一起期待在 ambidos 当中再来好好的理解一番吧。是时候让大家去休息一会儿，也是时候去完成一下小练习了哟，大家可以放松一下，一会儿见吧。让我们一起来做个小练习吧。Hola chicos, bienvenidos a la clase de hoy. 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课程了。Hoy vamos a estudiar el ámbito 2 de la lección 7. ¿Qué tema puede ser? 这一课的主题会说的是什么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第二单元的标题吧。Es bueno que escuches música. 这个标题就告诉了大家我们这一课的主题了吧。其实呢，我们之前所见到的最后那一篇复习的议论文当中有关于这个用法其实已经呼之欲出了哟，就是有关于表达观点和意见的时候使用虚拟式的情况。那现在我们就来这个标题当中再来理解一番吧。Es bueno que escuches música. 直白的中文意思啊，解释为你听一听音乐是好的。那我们就会直接翻译成你应该听一下。那么在这里大家可以看到了 es bueno que 这个句式。想一想，以前我们是否有学习过 infinitivo 加上 es， 再加上各式各样表示评价的词儿呀？比如 estudiar español es importante， 学习西班牙语是重要的。estudiar español con Anita es interesante， 和 Anita 一起学习西班牙语又是有趣的，等等等等这样的句式，你是否还记忆犹新呢？没错了，这是由动词原形来做主语，直接加上 s 就可以。但此时此刻我们是由具体的人称的，大家有没有见到？之前那些学习西班牙语并没有说是谁学呀，但现在是你听音乐。当我们出现了具体的人称，那我们就要加上 que 进行变位才能表达清楚呀。那加上了 que， 句子当中的 escuchar 就要变成虚拟式了哟。好啦，那在标题当中呢，我们已经打下了基础，之后我们在学习的时候希望大家都能够想起来哟。那今天我们首先要完成的任务呢还比较的轻松，先跟安大一起来了解一下不是虚拟式的问题哟，是有关于一些代词的使用，包括人称代词啦等等的情况，你是否都搞得清呢？我们这就一起去会会他们吧。在我们这一课啊 ambidos 这个 la página 137最下面呢有一大坨的知识点啊，这个用一大坨来形容应该很符合大家的心意吧，一看到那么多字儿瞬间就觉得他们特别讨厌，对不对？好，那不用着急，这不有我呢吗？保证大家能够轻松快乐的学有所成哈。那废话不多啰嗦，赶紧一起来研究一下吧。有关于人称代词这个怎么理解呢？其实呢我们到目前为止啊要说人指代人的学习过挺多的呀，我们这就一起去看一下。首先呢叫做主格人称代词，主格人称代词我一直都觉得这名词很晦涩，很多小朋友理解不了。其实呢俺家就一句话，
所谓主格人称代词很简单，就是在整个句子当中用来做主语的指代人的代词。这么一说是否清楚一些嘞？再来给我背一遍吧，跟着我一起背哟。从 you 开始， Are you ready? 啊，这个准备好了吗？一起来说一下，叫做 you, do, él, ella,Usted, 千万不要漏了哟，很多人说到 el, ella 之后接着就要 nosotros 了，是不是？不要忘了您哦。接着 nosotros, 女性也来一遍 nosotras, vosotros, vosotras, 以及 ellos, ellas, ustedes, 都可以了吗？这就是我们做主语的主格人称代词的各个形式，千万不要忘记了在 el 和 do 这两个人称上面是要加上重音符号的哟，男的他以及你。好了，形式都没有问题的话，赶紧来看一下他们的用法吧。书上呢给我们列了很多啊，那其实呢我们可以就过一遍，但是呢大家不用深究啊。比如说为什么不用深究，待会儿告诉大家哈。比如说他先说了第一个用法叫做确定人物身份，那他就说了 Antonio Banderas, 诶就是怎么样，直接说了一个名字，其实意思就是问这个人是不是，对不对？那那人就回答了 Sí, soy yo。好，书上呢给大家这个用法定义的叫确定人物身份。安娜其实很简单，告诉大家一句回答，其实很简单，就是当别人问这个人是谁的时候，我们是用来表示这个人是或者不是。其实说到底不就是做主语嘛，有啥好多纠结的呀？你看他还给我列那么多，无非就是用来做主语，哪一句他不是主语，他都是主语，对不对？所以呢他现在这么给我们列，我们就先过一遍例句就好了，不用一个一个背哈。第二个用法他说了什么回答面向多人的问题哈，这个我们来看一下，那个人问 ¿Quién sabe la respuesta? ¿Quién sabe la respuesta? 谁知道这个答案，对不对？谁知道这个回答？那个人回答 Yo la sé, Yo la sé, 是主语啦。哎，是主语，你跟我讲说什么回答面向多人的问题，这我知不知道是什么面向多人的问题，有差吗？所以没差啊，大家也不用往心里去。那我们就强调一下这里的这个 yo la sé 的 la, 本来呢我们平时都会说 yo lo sé, 对不对？那么那个 lo 呢指的是一整件事情，而在这里呢这个 la 指的是前面的 respuesta, 所以略有不同哟，心中不要有小疑惑了哈。好，接着往下他又说了一个用法，说句子当中呢是没有动词的，然后呢我们这个时候是使用当变或者当 bogo,的省略句。这个呢他说的算是在理，不过呢我觉得这不算是单独的用法呀，你们说是吧？就比如说人家跟你讲一句话，你直接要回答一句，那我肯定是用省略语的呀，那这个时候人还是主语呀，所以还是没变呀，所以这不算是特例吧，那大家知道一下就可以了。我们来举一个例子，他说 He visto a Pedro, 我刚刚前面哎已经看到过 Pedro 了，那那个人要表示附和，哎我也是 Yo también, 是不是主语呀？所以叫做 Yo también, 没有问题吧。那同理下面那个人说 No soporto a ese actor, 哎呦我简直受不了那一个男演员了。那大家留意了，此时此刻呢是 no, 也就是说本来是否定的，那既然要跟别人一样，但是是一样否定，当变就不能用了哟。tampoco 在这个时候就登场了，叫做 yo tampoco, 但是还是那一句话，在这里 yo 还是主语嘛，所以根本就没差了，我就不再多啰嗦了。以及最后他又说了一个叫做什么与其他主语进行比较，哎呀这个说的太复杂了，你说这中文你说晦涩吧，这个看例句就好了。 No quiero verde, tú por un lado y yo por otro, 哎妈呀这个话略微有点伤感啊，这个如果有一天生气的话千万也不要说出那么决绝的话啊，因为他说啥呀，他说我可不想看见你。 No quiero verde, 你 por un lado, 从一个地方走，从一边走。y yo por otro, 而我从另一个地方走。你看这就是他们这个说西语国家或者说外语的人就没咱中国人厉害，他们就这 por un lado, 从一边。y yo por otro, 从另一边。你看咱们中国人，你走你的阳关道，我过我的独木桥，多帅啊，他们翻译得出来嘛，对吧？不好意思哈，这个我激动了。赶紧我们再来看一下最后一句，他说 Nosotros vamos a mi casa, 什么意思啊？我们一起去我家，对不对？我们一起去我家，然后呢 y vosotros os marcháis al concierto, 而你们呢，你们就出发去音乐会或者是去演唱会，这都是可以的。Os marcháis 来自于 marcharse 啊，解释为出发去哪里哪里。那么这个根据他的这个要求，意思就是什么？与其他主语进行比较，因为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两句句当中呢都分别出现了两个不同的主语，那么其实就是什么啦，就是主语咯。那为了让主语明确一点，说清楚一点，所以主格人称代词出来站一站台，这需要作为一个用法来理解嘛，是不是不需要？所以大家有没有心情舒畅一点呢？其实他列了那么多，哎，就一句话嘛，做主语啊。以及最后一个看看他有没有什么特殊的，他说避免歧义，大家来看一下，他说了
él, ella, usted no opina nada. 这句话是啥意思呀？相信大家在最早以前学习变位的时候呢，就有听到过了，说这个变位呢是有点烦，但是呢变位也有变位的好，因为如果你变位变清楚了呀，很多人称代词就会省略了，尤其经常省略的就是 you 和 do 了。基本上大家应该没有听说过什么 you 怎么怎么怎么样吧，因为动词只要变成了第一人称的变位，有且只有我这一个人称，变成了第二人称单数，当然也就只有你这个人称了。但是到了第三人称就不同了呀，你看有男的他，有女的他，还有您，还有可能是 Emma， 还有可能是 Louis， 还有可能是 Anita。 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会把主语加上去，是 él， 是 ella， 还是 usted， 说清楚，为了避免产生歧义，还是主语呀，所以左边这一列不用管他。所以连起来呢，这就是说了，是男的他 no opina nada， 他什么建议也没有，还是女的他，还是您，说清楚就可以了。 And then， 好了，那这个我就不再啰嗦了，左边的主格人称代词我们看完了，赶紧来看一下右边的吧。右边的呢叫做夺格人称代词，哎，这个也不能觉得陌生哟，安达曾经也是跟大家分享过的呢。什么时候分享的？回忆一下，在以前我们讲这个 gustar 的用法的时候，我有讲过那个 ami 什么 adi 的时候，我有提过，我们说跟在前置词后面使用的人称代词，那个就称为夺格，你想起来了吗？当然我还说了夺格这个名称，夺，抢夺的夺，你是不用记，但是你知道是跟在前置词后面就可以了。这就一起来看一下吧。那首先呢，俺大家要讲一下，前面呢我已经提到了是出现在前置词后面的人称代词，那前置词就有很多啦，什么 day 啊，什么 end 啦，什么 blah blah blah， 对不对？但是大家记住了，在我们西班牙语当中啊，有两个前置词是特例的，我曾经也有提过哟，我还跟你们说过有一首歌呢叫 entre tú y yo， 你们有没有听过啊？然后我还说了这个啊，对吧，我说了很多你们记得的哈。那在这里呢我们就再重复一遍，有两个，一个人叫做 entre， 另外一个人叫做 según。 entre 呢解释为在什么什么当中，另外 según 呢可以用来表示观点和意见，中文意思叫做根据。比如说你想要表达观点和意见的时候，你可以直接说 según yo， 就我来说，根据我看来，是不是很简单呢？那我们赶紧看一下书上，他也强调了一下，我们来读一下这两句例句吧，记得就不用变成夺格人称代词了哟。再来我们先提醒一下哈，这个夺格人称代词究竟有多么的不规则，多么的不同呢？其实也没有啦，夺格人称代词有且只有两个特殊的形式，一个就是 your 这个人称，我们会变成 me， 有一个重音不要忘记了，另外呢自然就是 do 这个人称会变成 d， 是没有重音的，其他的人称都是照常就好了呀，所以还是很轻松的嘛。那现在呢，书上的第一个句子就是安娜刚刚说的用来表达观点和意见的，他说到了 según tú este es el mejor teatro de Europa，那就是说就你看来，对不对，根据你所说，这个呢就是最好的剧了，对不对？ Teatro 是哪里呀？ De Europa 是欧洲最好的剧院了。 And then 这个应该都能理解吧。接着第二句他说了 entre tú y yo no hay nada en común， 哎呀，这个话也是略伤感的呢，在我和你之间，那中文当中我们翻译成在我和你啊，但是呢所有的外语我们都是先说别人在自己，对不对？ y yo 啊，在你和我之间没有任何事情是 en común， 这是为什么？是相通的，是共同的，其实就是指两个人没啥这个共同语言哈，这个大家了解一下就好了。那这个我就不多啰嗦了哟。 entre 和 según 出现的时候呢，我们的 me 和 d 就不用变化了，直接就用常规的就好，记得了吗？好，那除此之外呢还有一个特殊的前置词要强调一下，那自然就是共啦，相信很多小伙伴们也非常的眼熟吧，因为我们说过很多遍了。不过呢我们因为知道了 you 会变成 me， 然后呢 do 会变成 d 之后，所以这个 conmigo 和 contigo 也没有那么难记了，对不对？和我的话 conmigo， 和你的话呢叫做 contigo， 我们一起来读一下吧。 ¿Quieres venir conmigo al cine？ 你愿意跟我怎么样去哪里呀？al cine 解释为去电影院，你愿意和我一起去电影院吗？那这里我就不再啰嗦了哟，应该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都理解的吧。好，但是说到这里就结束了吗？自然是没有啦，我们最后还要来说一个以前没见过的人。我们以前不知道的那是谁呀？他叫做 consigo。 小伙伴们光听有没有觉得和 conmigo contigo 应该是一家人呀？ conmigo contigo consigo 有没有？相信有的小伙伴呢在之前啊自己努力学习的时候，或者呢在其他的课外书籍上面也有见过这个 consigo， 那今天呢我们就来好好的会会他啊。那要说虽然啊他们形式是长得挺像的，但是他和 conmigo contigo 可完全不是一个意思哟，我们这就一起去了解一下吧。大家记住了 conmigo 直白的
的中文意思呢解释为和我， contigo 解释为和你，而我们的这个 consigo 中文意思并不是和他。如果你要表示和他，你可以说 con él 男的他，或者 con ella 女的他。那 consigo 解释为什么呀？ consigo 解释为和他自己。好，怎么那么特殊呢？没错，我们这就一起去理解一下。大家跟安大一起来理解一下，在这里出现了三句句子，我们来念一下。首先叫做 Juan viene conmigo， 解释为 Juan 和我一起来，非常好理解。第二句是 Juan viene contigo， Juan 和你一起来也没有问题。第三句是 Juan viene con él， 见到了吗？这就是安大说的，如果是和他，并不是出现 consigo 哟，而是直接加男的他或者女的他就可以了。那 consigo 什么时候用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再下面的三句句子吧。第一句叫做 hablo conmigo mismo， hablas contigo mismo， 以及 habla consigo mismo。 大家有没有找到这三句句子的共通点，就是多了一个叫做 mismo 呢？没错了，这个 mismo 直白的中文意思解释为谁谁谁自己啊。那我们的这个 conmigo contigo 呢，我们加上了 mismo， 就是变成了我和我自己讲话，你和你自己讲话，以及他和他自己讲话。你都理解清楚了吗？再强调一遍， consigo 解释为他自己，和他自己，并不是直接和他哟。和他就是常规的 con él 或者 con ella。 记牢了没有呢？没记牢，没记牢就去小练习当中多练几遍呗。好了好了，今天的课程即将接近尾声了，练完就好了啦，练完就能快乐的去西天取经了呢。今天的西天取经可刺激了呢。哦，赶紧完成吧。让我们一起来做个小练习吧。小伙伴们，大家辛苦了。不过呢，终于是走到今天的西天取经了。听过安大的课的小伙伴，大家应该都知道，安大呢就是狮子座啦，并且大家一定还知道我是七月份的尾巴，哈哈哈！大家真是特别的关心和爱护我呢。哎，切，人家是爱你嘛，是你自己有事没事都说一遍好吗？要不要这样刷自己的存在感？这个咱们换个话题哈。这个话说狮子座吧，狮子座呢是出生在夏天的，所以呢小时候呢俺家呢就特别的爱夏天。你们想啊，夏天又有暑假又能过生日，所以呢就感觉自己棒棒的，呵呵。那夏天最爱的活动自然就是玩水了，对不对？游游泳啊什么的。后来呢这个游泳池啊也更新换代了，建设的越来越好了，至此就诞生了水上乐园。但是呢这个小 A 的胆子就略小了，而且呢这个游泳的这个水平也略差，所以呢水上乐园当中有很多的设施和滑道，我是实在不太敢尝试的。那在听课的你们有没有追求过各种刺激的呢？那如果你喜欢的话，今天可就要好好听了哟。在西班牙就有这么一座举世闻名的水上乐园，在西班牙北非外海上的一个岛叫做 Tenerife， 也是非常著名的哟，建造了一座由东南亚古泰国为设计理念的叫做暹罗水上乐园，听着就很唯美，对不对？那在这一个水上乐园当中啊，包含了印度以及佛教风格的建筑，然后呢错落在这个郁郁葱葱的园区当中，会营造出非常非常经典的这种暹罗氛围。那远远的望进去呢，矗立在这个传统的泰式电塔上，会有一些热带的鹦鹉啦，还有长鼻卷曲的这个泰国的白象的石雕啊，还有神情有一点点诡异的巨型红面神像啊，以及一个面目狰狞然后张牙舞爪的巨型的龙，还有利爪盘踞在这整个高处啊，在向下俯视，这个隐约就让人散发出一种好像略紧张的感觉。所以呢大家一到那里啊，这个冒险精神可以说是一触即发了。那这个水上乐园究竟有啥经典的嘞？在这个水上乐园当中啊，最为人们欢迎的，或者说最被人们所津津乐道的，那就是登上那个大约28米的高塔，28米哟。然后干嘛呀？你要大口呼吸一下西班牙 Tenerife 这个岛上最清洁的空气，然后呢让这个新鲜的氧气饱满你的肺部之后，请你屏息
从近乎90度的直线型滑水道向下直冲，穿越整个电塔的中央，再由360度透明的管道衔接，再急速的滑过这个塔底。那这个塔底有啥嘞？有鲨鱼群游着啊，然后呢，你这个肾上腺素可以说在这一段时间肯定是直线飙升，而你的这个下滑的速度之快啊，这个鱼群呢肯定是赶不及追上的啦。一瞬间呢，所有的这个游客们就可以穿出这个整个电塔的洞口啦。水花飞溅的时候，才会让你从惊险又紧绷的情绪当中回过神来哟。那除此之外呢，园区里还有另外一个叫做巨龙，哎，这不是咱中国人的特色嘛？在这个地方呢，可以乘4个人的气坐垫，哎，这种我还是比较敢玩的，人多不怕事儿，对不对？然后呢，就可以进入蜿蜒弯曲如龙身的蛇形滑道，然后呢，再沿这个管道啊旋转下滑，以45度斜角的高速呢直冲向巨型的漏斗。这个如果大家这个觉得比较普通的话，那我告诉大家还没完哟。也许这一种啊，在我们国内很多水上乐园也已经能够达成了，但是在这里啊，你的眼前呢还可以直视着这个露着白牙的这个巨龙，在宽米的这个漏斗滑坡的推注之下，这个巨龙呢就好像用它的利爪在剧烈的摇晃这个底盘，使得这个气垫呢不断以非常高速的大幅摇摆，那你就可以完全感受真正的无重力啊这种刺激的体验了。那这个我想说啊，除了大家要带着一颗强大的心脏啊去冒险这个神秘的暹罗乐园之外呢，当然也有比较轻松的玩法了，因为呢在这个园区当中呢还有一个叫做浪潮皇宫。那这里呢是有着世界上据说哈是最大的人造海浪，它呢是以泰国的皇宫为背景，向前延伸出了一片看似漫无边际的海洋，然后呢随着这个浪潮节奏会拍打出阵阵的波浪，最高的波浪据说是可以升到3米的高度。那游客呢就可以踏上冲浪板挑战这个巨浪和海潮啊，就一起来比个速度，体验一下这个极限运动的快感。当然啦，这个一般的高度呢基本上是在 1.5 米左右，所以呢大家也可以不用担心啊，在这里尽情的游泳，或者呢就直接让这个海浪微波将你带向有着细致的白沙的岸边，这样躺一躺，慵懒的睡一下，享受一下西班牙热情的阳光，再体验一下这一座有着双重国籍但是却没有任何违和感的梦幻水上乐园。哎呀妈呀，说到这里大家有没有觉得很期待嘞？不晓得有没有恐高症的小伙伴听到这里是不是已经不想听了嘞？好吧好吧，那其实呢我也说的差不多了啊，这个水上乐园就介绍到这里啦。如果有机会去西班牙走一圈的话，千万不要忘了这一座令人难忘的水上乐园哟，一定会给你别样的体验。好好好，就到这里吧， Adios。 No perderé la esperanza de hablar contigo。No me importa qué dice el destino. Quiero tener tu fragancia conmigo y beberme de ti lo prohibido. Sabes que estoy colgando en tus manos. Así que no me dejes caer. Sabes que